天太阳露脸的时候呢，温度还会再往上升。啊，往南走，你可以看到温度大概28、29度左右，东半部同样呢是28度左右的天气。其实今天目前全台各地都是一个晴到多云、非常稳定的天气，那温度在白天都会持续的往上升。透过云图来看到这几天呐、啊，秋老虎发威，全台各地都好热好热。昨天大台北地区来到37.1度，而且在今天还是有机会来到高温。午后山区有一些零星的降雨，但是持续不太多，主要呢目前都还是在太平洋高压笼罩之下，所以天气非常的稳定，非常的晴朗，非常的热。好，今天还是一样高温炎热，午后降雨零零星星不太多，只有山区有一些。但是明天开始天气会有一些变化，主要是因为明天呢东北风增强，明天晚上开始在北边的第一道锋面将会通过。当它通过的时候呢，开始首先受到影响，就是在北部东半部地区会转为有雨的情形。而在锋面通过之后，后头的东北风带下来，好，在明天礼拜四的晚上会下雨，礼拜五开始气温就会略微下降了，所以天气总算呢可以稍微会变得比较凉，比较舒服一点。好，来关心一下在未来整个天气状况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在礼拜五、礼拜六可以看到，因为锋面通过，东北风增强的关系，所以这个时候温度下降了，但是在北部东半部地区开始会有点降雨的情形。但是温度的部分你可以看到很明显的下降了3到5度，特别早晚的话会有明显的感受，跟过去几天来比差很大。好，再来看到礼拜天的时候，降雨稍微缓一点了，高温再回升，只剩下东半部有一些零零星星的降雨。而到了下个礼拜，好，这个时候东北风在增强，所以秋天开始呢不断的是会有东北风的影响。这个时候东北风增强之后，北部地区开始又有这个秋意的感觉，而且又会下雨，又开始呢是温度下降。也就是说好天气在今天各地非常的热，但是明天白天还是蛮不错的天气，到明天晚上开始要变天。至于说在今天各地的天气状况，我们提供给您，可以看到全台各地都是好天气，都是晴到多云，下雨几率都不太高，高温在36度，甚至北台湾地区有机会来到37度，你觉得很热，甚至有点闷的感觉。好，东半部地区今天云量也不太多，高温都是35、36度左右，晴到多云的好天气。外岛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同样都是很理想天气，今天各地都还是非常的热。气象停看厅提供给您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今天呢还是一样，各地都是晴朗炎热好天气，高温36、37度，出门要防晒，要多喝水，因为紫外线指数都来到过量级。那明天就要变天了，晚上开始锋面通过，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北部东半部转为有雨的情形，开始高温下降了，总算有秋天的感觉。不过早出晚归的时候，就要记得早晚是比较偏凉天气，提供给您。